大家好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曾大爷今年65岁，在上个月刚确诊为高血压，在医院拿药的时候，护士跟曾大爷说，这个降压药需要每天吃一次，一次吃一颗。回到家之后，曾大爷才想起来，自己忘记要问护士，降压药是在饭前吃还是饭后吃。由于医院离家比较远，而且家里只有曾大爷和曾奶奶两个人住，老人家腿脚不太方便，所以曾大爷打算下个月再去医院问医生，这个月就先坚持饭后吃。在之后的时间里，曾大爷每天都坚持饭后吃降压药，吃完之后休息半小时，就拉着曾奶奶去散步。如果时间还早，两个人还会跟着小区的其他老人一起跳跳广场舞，或者是下棋聊聊天。直到半个月后的某一天，曾大爷去小区散步，碰到了朋友老张，两个人在一起聊天的时候，惊讶地发现两人都是高血压患者，然后越聊越投机。曾大爷问老张，平时吃药是饭前吃还是饭后吃？老张说自己平时都是饭前吃的，医生叮嘱过饭前吃降压药效果最好。曾大爷这么一琢磨，觉得医生说的话肯定没错，自己从明天开始也要在饭前吃降压药。剩下半个月，曾大爷就开始在饭前吃降压药。等到了复查的时间，曾大爷早早就去了医院。医生给曾大爷做完检查之后，发现曾大爷的血压还是没有降下来，于是问曾大爷最近是不是没有按时吃药。曾大爷表示自己每天都按时吃药，而且还坚持散步。不过因为自己不知道这个降压药到底是饭前吃还是饭后吃，所以自己前半个月是饭后吃的，后半个月是饭前吃的，是不是因为这样血压才降不下来？医生听完曾大爷说的话之后才明白过来，原来曾大爷这是不知道饭前吃还是饭后吃降压药的原因。于是跟曾大爷解释，他现在这个降压药饭后吃一颗就行，不用在饭前吃。接着曾大爷继续问，自己的朋友说降压药要在饭前吃效果才最好，自己饭后吃效果会不会没那么好？医生表示降压药有很多种，有些降压药是在饭前吃效果比较好，有些降压药是在饭后吃才有效果，有些降压药是在早上空腹或者晚上睡前吃，每个人的身体情况不一样，医生都是根据患者的身体情况来开药的，降压药不一样，吃法也不一样。而曾大爷现在正在吃的降压药就需要在饭后服用，饭前服用效果就没那么好。其实很多高血压患者都跟曾大爷一样，不知道自己的降压药到底是饭前吃好还是饭后吃好。因此今天医生在这里跟大家详细解答一下，一，降压药饭前吃还是饭后吃。很多高血压患者都跟曾先生一样，不知道自己在吃降压药的时候到底在什么时间点吃效果最好，于是就听别人的话，出现乱用药的情况。但是乱用药对于高血压患者来说危害很大，如果没有正确吃药，让药效发挥不到最好的效果，血压波动过大，血管负担过大，就容易出现心脑血管疾病。所以医生建议各位高血压患者一定要正确了解吃降压药的时间。一般情况下，高血压患者的血压峰值会有双峰一谷的说法，这个意思就是在一天24小时之内，高血压患者的血压值会有两个高峰期和一个低谷期。这两个高峰期，一个是在每天早上8点到9点之间，另一个是在下午的4点到6点之间。在这两个时间段，高血压患者的血压是一天当中血压最高的时候，过了这个时间段之后，血压会慢慢下降，到了凌晨2点到3点时，血压会降到最低值。降压药有很多种，根据这些降压药的药效持续时间，我们可以将降压药分为短效、中效和长效降压药三种。
短效降压药的降压时间比较短，大概只能维持几个小时，而中效降压药的降压时间会更长一些，大概在10小时左右。长效降压药的维持时间是最长的，能维持24小时左右。但不管是短效降压药还是中效，长效降压药服药十余小时之后，降压作用都会慢慢减弱。为了维持降压效果，高血压患者一定要每天按时服用降压药，否则有可能导致血压波动较大，出现心脑血管疾病。对于短效降压药来说，因为降压效果差，所以服用短效降压药需要一天服用三次，才能起到一整天都降压的效果。短效降压药的种类有很多，如卡托普利等等，食物会影响短效降压药的吸收，因此服用短效降压药的时候要尽量选择餐前服用，以免降低药效影响降压效果。中效降压药的降压时间比短效降压药长，因此一般情况下中效降压药一天当中服用两次即可。对于大部分的中效降压药，如硝苯的平缓释片、依那普利等等，可以尽量选择早上七点和下午15点左右服药，这样效果能持续维持一天。长效降压药的降压时间是最长的，患者在服用长效降压药两个小时左右就能达到最高血药浓度，并且效果能持续一整天。因此长效降压药一般情况下一天当中只需服用一次即可，如氨氯地平、氯沙坦等都属于长效降压药。长效降压药一般建议在起床后空腹服用效果更佳，有些食物可能会影响长效降压药的效果，所以尽量避免跟食物同服，才能更有效地维持血压稳定。但有些长效降压药如菲洛的平缓释片对胃肠道有刺激，会导致肠胃不适，所以对于这部分降压药，患者可以选择在饭后服用。当然具体药物还是要具体分析，医生建议高血压患者在服药的时候一定要谨遵医嘱，不要擅自更改治疗方案、改变吃药时间，否则有可能会导致严重的后果。患者在每天吃完药之后要及时监控自己的血压数值，如果吃完降压药之后血压依旧降不下来，就可以进行24小时动态血压监测，并且寻求医生的帮助，在医生的指导下增加药物剂量或者是种类。如果只是某一段时间控制不佳，就没有必要去调整药量和增加种类，千万不要擅自加量加药。医生劝告每一位高血压患者，在服用降压药期间一定要牢记下面这两个原则，否则等于白吃降压药。二，医生劝告牢记二原则，否则或等于白吃。一，降压药不能吃吃停停，很多高血压患者在服用降压药的过程中怕吃太多药会对身体不好，所以就选择采用吃吃停停的吃法。但是医生在这里劝告大家，在吃降压药的时候千万不能吃吃停停。曾经有一位患者68岁，得高血压10年了，在服用降压药期间他经常忘记吃药，有的时候家人催他吃药他也不吃，觉得自己身体好少吃几天没关系，结果最后因为脑出血晕倒在地，家人把他送来医院之后，经过医生的抢救命是保住了，但依旧昏迷不醒。因此高血压患者在服药的过程中一定要牢记医生的嘱咐，不要自己随便减药或者是停药。服用降压药的时候吃吃停停会导致血压忽高忽低，长期以往容易对血管壁造成不可挽回的损害，出现血管破裂等情况。一旦出现血管破裂就需要进行抢救，如果运气好一点还能挽回生命，运气差一点就会死亡。因此大家千万不要将服用降压药当作是一件小事，要认真对待，
记好自己的服药时间，到点就吃药。二、服药期间要注意监测血压。高血压患者在服药期间要注意监测血压，如果血压出现较大程度的波动，要及时咨询医生。很多高血压患者在服药期间都不喜欢监测血压，除非是医生要求，否则自己一般都不会去监测。但是这种做法是错误的。高血压患者监测血压，不仅可以帮助自己更加了解自己的身体情况，还有助于医生的后续治疗。同时，高血压患者在服药期间还要注意观察自身的身体情况。如果频繁出现头晕、头痛、恶心、说话不利索、身体麻木等症状时，也要格外小心，最好及时就医，避免发生脑梗等情况。血压受很多因素的影响，所以医生建议高血压患者在日常生活中也要格外注意，尤其是要注意饮食，不要吃太多高油脂、高热量、高胆固醇和高糖食物。这些食物摄入多了以后，也容易导致血压波动。做饭的时候要清淡，不要放太多的油和盐。平时也可以适当做一些运动，如瑜伽、散步等等，既能帮助锻炼身体，还能促进血液循环，辅助降压。确诊高血压之后需要终身吃药，因此我们一定要学会跟高血压共存，好好吃药，注意饮食，多运动，多吃新鲜的蔬菜和水果，保持一个健康的生活方式，那么血压一定能稳定下来，对我们的日常生活也造成不了太大的影响。很多人都跟曾先生一样，不知道降压药到底是在餐前吃比较好，还是餐后吃比较好。希望大家看完本视频之后能有一定的了解。当然，每个人的身体情况不一样，所以医生建议大家还是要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来判断，谨遵医嘱，听主治医生的话。今天的分享结束了，如果这个视频对您有所触动，请在右下角订阅、按赞吧，同时留言区留下您的想法，你的支持是我们前进的最大动力。